这是谁？小姨。小姨会不会唱歌跳舞？好。来唱歌跳舞。小兔子，长耳朵，最爱吃胡萝卜。他刚才发现。蹦蹦跳，蹦蹦跳，小兔子长耳朵。他说：“诶，哦，痛痛，过来给爸爸秀秀。”哦，秀秀。哦，要不要再跳一次？红红的草莓，红红的倒霉。穿着红衣，带着礼帽，草莓真漂亮。红红真倒霉，红红真倒霉。啊，没有啊。穿着红衣，带着礼帽，草莓真漂亮。哎呦，来唱小火车好不好？嘟。不要上去啦！来，从这边跳舞。红红真倒霉，红红真倒霉，倒霉。戴着礼帽，哎呦，跌倒了哦。倒霉真漂亮，哎呦，干嘛？还想你。你在表演，表演什么啊？你在表演跌倒哦，啊，这样跌到脑震荡哦，哦，来，再跳一次好不好？小兔子，长耳朵，小兔子然后躺在地上不动的啦，嗯，你变毛毛虫了，站起来。